2月9号，中国最大的微电影出品方华影盛世在京举行了微电影春季发布会。随着2月14号的临近，专为情人节度身定制的四部疗伤系爱情系列微电影也提前曝光。受邀前来的赵楚伦、刘芸、申曼妮在谈到这个最新的电影模式时，那可是相当看好。我觉得微电影是一个投资小，然后呢，很快迅速的和观众和朋友们见面的一个产业，非常快的一个东西。然后呢，在网上的流传点击量呢，也会很大，对宣传什么都是我觉得很有帮助的一个东西。我觉得就是新媒体时代来了，然后各行各业的人都关注微电影，我觉得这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个现象。尤其是现在很多商家，他们都慢慢的让微电影代替了广告。我觉得不管是从观赏性，还是从投放的这种方便性，我觉得微电影都是一个新的一个新媒体的一个最好的一个体现的一个形式。活动当天，华影盛世的 CEO 赵宇润还和刘芸一起揭开了上海大学生微电影节的序幕。赵总表示，他们希望从年轻的大学生群体中为微电影行业注入一些新鲜血液。我觉得大学校园一直是所有的艺术创作以及是流行文化的一个最前卫最新锐的一个聚集地。然后呢，我们这次是和上海教委的一班网一起呢，在百万的学生当中来寻找原创的编剧、原创的演员和原创的导演。可能我们会采用微微电影的形式，就是比微电影更加短小，比如说3分钟到5分钟的形式，然后一起通过这个平台，通过这种方式向大学生这边来征集。同时呢，我们也将举行是微电影的移动教室，我们将邀请一些知名的电视电影的导演以及是微电影的主创人员到上海的大学生当中，向他们去讲授课程，或者说是一起来交流一下经验，然后能够把微电影的整个的公益性跟它的可持续性以及原创性把它推到一个新的高潮。酷乐娱乐北京报道。